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重庆茶园的新城中学，我们在学校里给大家进行这款麦克风的降噪功能的测评。现在我们在重庆茶园新城中学，现在是学生们下课的时间，我们在这种环境下进行录音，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这款麦克风的降噪功能。现在我们在重庆茶园新城中学，现在是学生们下课的时间，我们在这种环境下进行录音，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这款麦克风的降噪功能。现在我们在轻轨列车的站台内。在这个地方给大家朗读一段文字，然后我们来感受一下这个麦克风的降噪功能如何。文学源于人类的思维活动，是语言文字的艺术，是社会文化的一种重要表现形式，也是对人类美的一种体现。文学作品是作家独特的语言艺术表现及其独特的心灵世界的作品。一个杰出的人学家就是一个民族心。现在我们在轻轨列车的站台内，我们在这个地方给大家朗读一段文字，然后我们来感受一下这个麦克风的降噪功能如何。文学源于人类的思维活动，是语言文字的艺术，是社会文化的一种重要表现形式，也是对人类美的一种体现。文学作品是作家独特的语言艺术表现及其独特的心灵世界的作品。一个杰出的人学家就是一个民族心灵世界的英雄，表现出一个民族的艺术和智慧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是在我们的轻轨列车里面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在轻轨列车里给大家读一段文字，然后我们来感受一下这款麦克风的降噪功能。文学源于人类的思维活动，是语言文字的艺术，是社会文化的一种重要表现形式，也是对人类美的一种体现。文学作品是作家独特的语言艺术表现其独特的心灵世界的作品。一个杰出的人学家是一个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是在我们的轻轨列车里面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在轻轨列车里给大家读一段文字，然后我们来感受一下这款麦克风的降噪功能。文学源于人类的思维活动，是语言文字的艺术，是社会文化的一种重要表现形式，也是对人类美的一种体现。文学作品是作家独特的语言艺术表现其独特的心灵世界的作品。一个杰出的人学家是一个民族心灵世界的英雄，表现出一个民族的艺术和智慧。